阳下谁家烟，从前冒出了袅袅的炊烟，耳边仿佛又听到妈妈喊我回家吃饭。来来回回在黄瓜架下又找了好几圈，怎么找不到当年在河里捉鱼的少年。河对岸那个好看的姐姐一笑就红了脸，她出嫁那天没人看见，我哭红了双眼。反反复复在山前山后又喊了好几遍。